这是庄世光老师为 LibriVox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第六首《月下独酌》，李白。我看不见离别，花干一壶酒，独酌无相亲。举杯邀明月，对影成三人。我既不该饮，应当随我行。暂伴我将饮，行乐须及春。五哥，我拜海，我母应凌乱。生死当交换，最后各分散。应结无情友，相聚妙应汉。One，LibriVox 录音是公众所有的。